呦我的妈呀，多吓人呐、啊！我跟你说啊，小美丽记住了，咱这次上敬老院，那是给大爷大妈下安心去了，不是整一帮人吓唬老头老太太去了，你知道吗？你说我这个形象，我往那一站，就够大爷大妈瞅一阵子的了，是不是？他再往我旁边这么一站，啊，那像啥呀？再说了，我这个眼睛一笑就一条缝儿，他那一笑连缝都没有，天衣无缝啊！啊，站在我旁边，大爷大妈一看，知道唱歌，不知道以为我俩唱睡着了呢。小梁，你要不愿意跟他一起唱吧，你就离远点。我离多远呢？我回老家唱去呗。我要是在鹤岗唱，他们能听着不？哎，小梁，先别激动。眼睛小点呗，化妆不就完了？化浓一点也看不出来。怎么说你俩也算是郎才女貌嘛？住口！就讨厌你们这些女的，我告诉你，化妆啊，整那化妆掩盖事实，你知不知道？对对，那是化妆的问题吗？啊，她那个形象是化妆问题吗？底子知道不？底子不行，怎么化？怎么化？李小脸，打住啊！嘴下留德，啥呀？嘴下留德，留德，不留，全缺出去。啊？还留德？我告诉你啊，咱不是背后说人家啊，就是庄园，他搁这屋呢。来，他人在，他就躲这桌底下呢。就我说啥，他不得听着呀？他呀，啊？这家伙知道的，我俩是要唱歌。那不知道以为我俩要吃多了呢，对不对？再说了，我已经有我的心仪搭档了。既然不问我是谁，气不气人？那我自己说，秘密。你要不要你那大芝麻脸呢？啊，秘密能跟你唱吗？跟你唱啊，跟你唱啊。正所谓，窈窕淑女，在关关雎鸠，在河里头，窈窕。哎呀，君子。加油加油加油！王小倩，王小倩，嘘嘘嘘，听，多么脆耳的声音啊！秘密来了，秘密，快去吧，快去吧，赶紧去吧！我上哪去啊？我得在这屋待着呀！不行，我得猫起来，对不对？我得给他个惊喜！你别，哎，王小猫，往屋里猫，屋里，往屋里猫，我还能看着他了吗？我还呀，往哪猫啊？就往这儿。哎，别和我玩！我告诉你，别和我玩！哎哎，不是，我告诉你啊，就保住啊！太小太小！哎，我刚……哎！你来了啊！来半天了。那等啥呀？走，上敬老院唱歌去啊！你别给我装晕呢！庄云，我给你认功呼吸。嘴下留德，留什么德？留德咋整啊？写字儿吧，还是继续写字。写字是吧？快！我来了，再来！哎呦我的妈！王小倩，你干啥呢？练字呢。我以为你刮大白呢。那歌练咋样了？练好了，你俩听一下呀。你问我爱你有多深，我爱你有起高了，没有唱挺好的，好吗？好，哎，我唱的好有啥用啊？得看搭档唱的好不好，不是男女对唱啊。对，我这样问你呢，你打算跟谁一起唱啊？是不是？不是。我还没问你是谁呢，你问不问也不可能是于小亮。哎哎哎，
听着没，听着没，心里有点数。哎，就你俩说，于小脸他会唱歌吗？啊，那唱起歌来，一股子一股子的，就好像歌词烫他嘴似的。啊，烫嘴呀，就晾凉了再唱。那个什么，其实于小脸的人不错。对对对对，你看那个年方仅仅28，嗯，加长版的周润发。是。远看长得挺奇葩，仔细一看皮皮虾。哎，那不是正好用他的磕碜来衬托你的美吗？是，你不觉得反差有点太大了吗？我就问你俩哈，站在舞台上，是一个长得好看的人招眼，还是一个长得磕碜的人招眼啊？就我俩往舞台上一站，谁还看我呀？你们这不是分散大爷大妈注意力吗？没事没事，磕碜点不怕，就化妆嘛，妆化浓点，化厚点，看不出来。对对对，要不就多糊点腻子，给它腻着。主要是底子不行，底子底子。轻轻点，哎呀。